大家好，我是幸福的眼泪。今天我们来做蔬菜煎饼三明治，这是一个韩国的街头小吃，做起来很简单，也很有营养。蔬菜可以用各种你喜欢的蔬菜，我放的就是生菜，把生菜洗干净，切成丝。如果你家里有不喜欢吃胡萝卜的小朋友，可以再放点胡萝卜丝进去。然后再磕入两个鸡蛋。根据个人的口味放入少量的盐、黑胡椒，把它们拌匀。再准备一些你比较喜欢吃的食材，我这里准备了火腿片、蟹肉棒、番茄酱、沙拉酱、花生酱、芝士片，当然了，还有必不可少的吐司片。准备一个平底锅，把锅烧热，锅里放入适量的油，崴一勺蔬菜鸡蛋糊进去，把它整成圆形。边上有地儿的话，还可以再把火腿煎一煎。如果你的锅够热的话，这个很快就能定型，底部定型了就给它翻面。翻面以后再稍微煎一会儿，两面都煎熟了就可以把它盛出来了。然后再把吐司片也放进去热一热。吐司片加热到你想要的程度就可以。我喜欢表面微微有一点焦黄的。面包加热好以后，可以在上面抹上任何你喜欢的酱。我们家老公比较喜欢吃花生酱，我就给他抹了花生酱。然后再放上火腿片，再放上芝士片，再把做好的蔬菜煎饼放上去。最上面我又挤了一层蛋黄酱，再扣上另一片面包片，这样这个三明治就做好了。给我自己做的，我就什么酱都不抹了，放上蔬菜煎饼、芝士片，再放点蟹肉棒，我自己吃的就相对的热量做的小一点，也可以放点煮熟的虾仁，再扣上另外一片面包片。还是要热着吃比较好吃，热着吃芝士会融化，面包是外脆内软。口感丰富又很营养的三明治就做好了。把生菜、胡萝卜、鸡蛋一起摊成饼，这样也不太能吃到胡萝卜的味道。如果家里的小朋友不爱吃胡萝卜，可以这样试一试。再配一杯热豆浆，这样又好看又好吃又简单的早餐就完成了。今天就到这里了，如果大家想收藏查看详细的图文步骤，可以关注我的微信公众号。如果大家做了这款三明治，欢迎到我的新浪微博艾特我来交作业哦。我们明天再见啦，拜拜。